大家好，我是安老师，我们来聊柴犬币啊。柴犬币的话呢，这段时间的话呢，紧跟大盘的上涨，它还在涨，现在回调它也回调。但对针对这个币呢，其实也还是有很多利好的啊。现在的话呢，还是有很多机构啊，在不断的很多人不断的加仓这个币啊，所以我觉得利好还是不断的。那么看它有哪些利好嘛？我们来看一下啊。柴犬币的话呢，就是在7号的时候，月初的时候有个机构啊，就说什么购买了20万亿个柴犬币，然后呢，价值2.1亿美金，对吧？所以的话呢，这也是一笔非常就是有史以来最大的一笔交易啊。除了这个以外的话呢，它确实也有很多一些利好，对吧？还有很多机构呢买了7500万亿，对吧？然后呢，持有量呢侦破了就是销毁量达到了400万亿枚，也就是说有这么多利好的一些信息啊，所以呢，我就觉得这个柴犬币啊，可能啊，它的价值会越来越多，对吧？你看排名前100名的这个钱包，对吧？价值就是持有这个价值6.7亿美金的这个柴犬币，所以柴犬币呢有那么多利好，我觉得大家的话呢要趁现在啊这个价位的话呢非常非常低啊，就越跌我们要越买，对吧？越跌越买。所以呢，我觉得目前来说的话呢，大家对于柴犬币呢要选择加仓，对吧？别看它跌，跌的话呢，实际上这是我们入手的一个很好的一个机会啊，很好的机会啊。所以呢，针对于柴犬币呢，我觉得大家有资金可以加仓，就算没有也要拿住。我觉得这个币有100倍到200倍的利润，那是非常轻松的啊。现在确实有很多人都在加仓，对吧？所以呢，我觉得大家也有机会啊，依然是可以加仓的啊。所以呢，我觉得柴犬币呢，大家一定要坚持拿住啊，拿住买它一亿枚，对吧？没有1枚也要2000万枚，对吧？所以呢，一旦它涨到了0.1，那你就发大财了，对吧？所以这个币的话呢，也是非常非常牛逼的币啊，适合大家翻身的一个币啊。好，另外的话呢，就是安王老师呢，我们还有专门交流这个的社区吧。这个的话呢，是我们交流现货的一个社区啊，然后交流现货的，然后我们有一个社区叫钉钉，钉钉呢是交流合约的，我们有老师在里面，也会提供很多的策略啊，然后呢有比特币的跟以太坊的策略啊，然后呢我们有专门的分析师在群里面分享各种币的策略，如果大家想进来的话呢，那可以私信我啊，这是我的一个联系方式啊，这是安老师联系方式，这是我的微信号4147373，然后呢我的钉钉号阿罗89啊，我的电报阿罗8899啊，大家如果想进社区跟我们一块学习，那就私信我就行。好，这个币我就讲那么多。